欢迎大家搁一摆收听真笑亏剧场，我是 Postman。这摆咱要来讲阿新。阿新是一个少年人，有一寡小聪明，个性真粗线条，做代志是喊呱呱，特定惹一寡有诶无诶麻烦。这一天，阿新对一个渔港开车要转去厝诶，伫公路边。去互交通警察甲抓落来，警察叫阿新甲车窗仔摇落来，敢若毋知啥物代志要甲讲。恭喜哦，先生，你得到大奖啊呢！阿新本来就足紧张的，佮听到警察甲讲恭喜，伊心内底想讲嗨咯，代志一定足大条的。阿 Sir， 是啥物好康的啦？先生你好，这礼拜市政府举办开车绑安全带的宣传活动。你拄好是今仔日第100台通过这的汽车，你有绑安全带，所以你会当得到头奖，奖金15000块。我甲你恭喜哦！有这款好代志？恁敢袂是诈骗集团？毋是，这是好代志啦。我毋知会当请教你，这笔奖金你毋知要安怎开？我原本有想要去教训班报名考驾照啦。拄好就欠钱，安尼若有这笔奖金。这个时阵，阿新因某对副驾驶座探头出来，甲警察讲：阿 Sir 你好，你莫听伊的啦，大概伊若啉烧酒醉，拢黑白讲话。听到安尼讲，交通警察洋洋的变面，忽然间，汽车后壁一领塔仔的下骹传出来一个查甫人讲话的声。我早就有甲你讲过。开查拉车早晚会去用撞着，你都无甲没休难啦。听到安尼，交通警察倒退几落步，正手准备要背出伊的手册。这个时阵，后车厢内传出来一个怪声，听起来敢若是一个外省口音的查甫人咧讲话。喂，老乡啊，监察哨过了没啊？俺关在这里面快闷死了。上尾。因规大阵人去用叫去警察局，但是到尾阿新甲因某无代志去用放出来。因为虽然阿新是无驾照开车，但是因某有驾照。因某讲伊都得教阿新开车。迄台车确实是查拉车，但是毋是阿新偷的，是藏伫后座藏伫塔仔下骹迄个查甫人偷的。迄个秘伫后车厢偷渡的中国军员，也无人知影伊当时秘伫车顶，有可能是车去用偷进前，伊就已经藏伫内底啊。真趣味的代志就是讲，阿新虽然惹了一大堆真罕古的麻烦，但是伊依然会当领到迄交通宣传迄15000块的奖金。伊确实有绑安全带咧开车，但是奖金办法并无规定讲。无驾照开车袂使领奖金。自从对警察局出来，阿新拍死嘛毋敢搁开车，摕到奖金，伊嘛无去教训班报名，反倒转来，伊带因某展开5天4暝的铁骑路旅行。一路拢坐火车，暗时嘛拢住伫铁骑路边，会当看到火车的饭店。伫上尾一暗，因住伫一间铁骑路边的民宿。阿新讲巴肚枵，叫因某要出去夜市买物件。袂啦，人袂啦，你家己去就好。我头足痛的，想要洗一下身躯，较早来困的。阿新因某身躯洗洗咧，换一领真 sexy 的困衫，倒伫眠床顶。无偌久就困去啊！有一帮路南的自强夫经过，开到有够紧，整个房间起起伏伏，摇甲真厉害，甚至甲阿新因某摇甲跋落去眠床骹。阿新因某气噗噗打电话互民宿的头家。头家，恁这是安怎啦？我伫眠床顶困得好好，哪会火车一个过？叫插起来无当紧，佮叫摇甲跋落去眠床骹。你是要怎陪我啦？真对不住呢，这位太太。我伫遮开民宿开遮尔久啊，
啊，从来嘛毋捌发生过即款代志，啊，毋知是毋是你咧做眠梦？变小的，啊，你毋着讲恁祖妈咧讲白惨呢？啊，无你家己来倒看觅咧啦。真歹势，真歹势，毋是啦，我无即个意思。啊，我即马吼即时就去你的房间看觅咧。过了点外钟，阿新伫外面食饱，佮顺续炸一份因某上爱食的咸酥鸡，转来甲民宿。一入房间，啊，乃看到因某穿困衫甲民宿的头家倒伫眠床顶。啊，恁两个是咧创啥货？大哥，啊，我若讲阮两个即马倒伫眠床顶咧等火车经过，啊，你敢会要相信？阿新甲因某铁桥路旅行回来了3个月，因某甲伊讲有新啊，阿新真欢喜。这一天，阿新带因某来到富山区诊所做产前的检查。阿新坐伫后诊室等因某，伊看到一个护士行来，甲一个查甫人的面头前。恭喜哦，金先生，夫人腹肚内底是一对双生啊哦。哦，赞！啊，那会遮拄好啦。阮公司就是伫乡子生大楼。佮过了一时啊，阿新看到另外一个护士来到后诊室，行到另外一个查甫人的面头前。哦，恭喜，陈先生，恁太太哦，腹肚内底有3胞胎。哈利路亚，感谢上帝！啊，我真早就有感，我伫三星电子公司咧食头路。时间过了不哩啊久，阿新因某一直拢无出来，啊嘛无消息。佮过无偌久，阿新看到两个护士啊哪行哪笑，行到伊的面头前，啊护士都还未开喙，阿新就跳起来撞出去。喂，先生，啊，你是要去倒位啊？我想哦，一定无啥物好代志啦。我伫新万人制药公司做生产科长，啊，我即摆想要来庙会互庙讲收惊。真笑亏剧场，这回讲到这，我是 Postman， 多谢大家收听，也欢迎批评甲指教。望下回伫真笑亏剧场，搁来相见，谢谢，落来咯。